三款洗发精检出甲醛，长期用可致癌。秋季会今年二月在大台北地区的药妆店、大卖场等购买25件宣称有抗血、止痒、生发等功能的洗发精进行调查。昨天公布结果，发现其中的浴室柔亮洗发乳、多酚去屑护理洗发乳及舒菲有机草本萃取洗发乳，因为成分里含有防腐剂，被检出分解出游离甲醛。虽然释出量没有超过标准，但医师提醒还是少用为妙。甲醛就长期来说可能会有一些自然的一些风险，所以如果可以尽量减少它的使用会比较好。消基会也提醒，有些洗发精宣称有生发效果是没有实证的。含有雌激素的产品呢，基本上它只是防止减少掉发，只是减少掉发功用，而没有所谓生发的功能。如果他太强调他有生发的功能，基本上这就有问题了。消基会也发现还有标榜是有机专利健法，但是都没有看到相关的证明，是我们看不出来任何的证明它是有机的哈，就美国 number one 的有机品牌。另外呢，有一个所谓专利的健法成分，但是我们也没有看到它的专利字号啊。消基会呼吁消费者不用花大钱买强调有某某功能的洗发精，只要可洗干净就可。很多的这个洗发乳呢，强调的是什么？强调的是柔顺，强调的是光滑，强调了它这一个功能。事实上，洗发乳最重要的功能只有一个，把头发洗干净，把头皮洗干净。凤新闻台北报道。